么好过，一人拥抱是否更快活，选择无声无息保持沉默，还是宁愿爱了再说，可能我们大概我们还没真的准备好怎么承受难过，找到爱你的原因，而不想看到了结果。两个人一天到晚谈恋爱，可是谁了解什么才是爱？如果把一切说明白，游戏就不精彩，感动的心就会停摆。每个人只想好好谈恋爱，有没有想象两个人的未来？我期待而忘了现在，现在的你还是离开，现在我有多喜欢你留给你猜。如果给你只有那么多，你会不会反而想我？如果对你爱的太多，会不会让自己更寂寞？要是对你什么都不说，你有没有耐心等待我？爱情这个游戏什么都不做就不会错，拥抱别人有多么好过，给人拥抱是否更快活，选择无声无息保持沉默，还是宁愿爱了再说，可能我们大概我们还没真的准备好这么承受难过，找到爱你的原因，而不想看到了结果。两个人一天到晚谈恋爱，可是谁了解什么才是爱？如果把一切说明白，游戏就不精彩，感动的心就会停摆。每个人只想好好谈恋爱，有没有想象两个人的未来？我期待而忘了现在，现在的你还是离开，现在的我怎预知主动离开，现在我有多喜欢。